对抗其他搜索装置。飞机飞行时，身后会留下大量热气流，敌方可以通过红外线追踪装置侦察到。为此，设计者不得不采取一系列措施，降低隐形飞机的红外信号。与传统喷气机不同，隐形战机的发动机通常藏在机身或者机翼当中，进气口更难被雷达探测，这使尾气的热辐射信号也同时大大降低了。他们采用的另一项降低热辐射信号的措施，就是把尾气分流。B-2 轰炸机的尾气不会以高温气流喷出，挡板使尾气散开，加快了降温速度。B-2隐形轰炸机和 F-117 隐形战斗机在20世纪70-80年代问世，他们利用了当时最先进的秘密技术。此后，隐形战斗机又有了长足的发展。而赛族部队击落 F-117 的事件表明，反隐身技术也在进步。对手很聪明，他们知道如何破解隐身技术，他们不会因为击落一架飞机而止步，也不会因为 B-2 轰炸机而止步的。赛族工程师究竟对萨姆反导雷达进行了哪些改进？美军专家仍然不得而知，而即使美军专家知道，他们也不会对外透露。不过，对于如何破解当前的隐形技术，学界流传着一些理论猜想。F-117 隐形战斗机所应用的创新型技术，使得传统的红外探测器和雷达很难观测到它，但它远非无法观测。那么，究竟哪些探测设备可以发现它呢？飞机在空中飞行的时候，发动机会在飞机身后形成所谓的涡流，多普勒雷达就能对风暴涡旋进行检测，从而使气象预报人员勘测到恶劣天气的演变过程。一个极度敏锐的多普勒雷达能够发现飞机的涡流吗？常规雷达发送和接收信号的工作能在同一地点完成，但隐形飞机的设计理念恰恰是不让射来的雷达波返回其发射源。不过，一系列远端信号接收器却能从几个地点接收到反射回来的雷达波，然后通过简单的三角定位技术确定反射信号的来源。